赛季初想上个战神很简单吧，你不要觉得高手很多很难打，只要你学会我这套万金油打法，刷刷视频你就能上战神的。不要觉得我在和你开玩笑，我这套打法已经帮六七个老板圆梦了，现在这个号已经超榜50多分，已经坐等封神了。你不要觉得战神局很难打，这种分段的心理我已经摸得很透彻了，大多数人都在外面扛毒，都不想打架，能蹭一点排名分是一点。我这套万金油打法打的就是逆向思维，直接控车站点，我的跳点基本都是老家南海湾，这里物资比较集中，坤哥也很多，我这说话的功夫三个人头已经到手了。这把渡劫局运气也是相当好，直接给我圈了个圈中心，这个时候就不要想着控车站点了，我们已经是圈中心了，只要小心头顶有人复活过来抢点就好了。打完坤哥有人来抢点怎么办？你注意我这波时间，我直接鸣枪示意的，加上一点点语言的魅力。兄弟你要和我打是吧？你打不过的，我是主播，不信你去抖音搜仙仙。哎，别憋到我，求求你！他一听我是主播，直接缴械投降的。就算他忙我，打赢了是我的功劳，输了就是仙仙的错。听到他说不打，我就可以安安心心的待在二楼抽吧。你要知道，敌人的敌人就是我们的队友。脚底这个人能帮我们清来抢点的人，我们待在二楼刷刷小视频，抽抽把就进决赛圈的。这波我是没想到的，圈居然能刷到对面。对面手里还是把 P90， 注定是凶多吉少了。虽然没有吃到鸡，但是加了9分，我已经很满意了。出来看看分数线，超榜50多分，已经稳战神了。那有的好后面说，你这把单纯是运气好，那万一我再出去站点的时候嘎了怎么办？别急，你能想到的我都能想到，耐心往下看。这波听到坤哥的召唤，多少是心动了。刚打完就冒出个真人，这不高打低没打过，怪不了别人。接下来才是重头戏。我教你怎么用。第二条命我基本都跳星辰车库，但是你别忘了这套打法的核心就是控车，落地看到车就不用去车库了，只要咱摸把喷子就可以直接走。你去站点的时候不要怕有人扫你，你感觉这个人有压迫感，你就直接提桶跑路，感觉他呆呆的你就直接和他打，你越怂你就越不敢操作。你去站点的时候可以多绕一下，防止有六子哥。这把也是晦气，圈一直都不在我这，但是不要犹豫，打站点机动性是很高的，但凡你犹豫一下，有人提前抢点是很难受的。你看但凡我慢一拍，下场可能就和他一样了。这号的渡劫局打的是真艰辛，圈又刷到对面了。我这近点还有人，你注意我这波细节，烟扑起来之后直接将科莫奥的倒车入库运用到实战中，现在场上就剩下最后5个人，已经加分了，决赛圈放开操作才是拿下胜利的关键。进到圈之后就要准备操作了，最后一个圈是等着的，这一波极限锁血一穿三，我真的不想过多的解释，打法和思路已经交给你们了，领进门修行还得靠个人，别急着滑走，再给我1分钟的时间。还有一种情况，如果你刚落地的时候和我一样有人和你互卡，这种情况你一定要速战速决。我这套打法前期被拖了节奏是很难受的，听到后面有个坤哥，我们直接给他拿了，拿了坤哥他心里是很不爽的，就想着干我，我们也果断一点。听到他在楼顶，我们反复开门干扰他，抓住机会刮到一梭子，他现在没有状态是很慌的，我们直接追。当你把心理玩明白之后，你想掉血都难。虽然这波拿到了人头，但是前期节奏掉了是很致命的，而且我现在手里没有喷子，在度假岛没有载具，手里没把喷子和待宰的羔羊没什么区别，还好我这还在圈，还能苟延残喘一波。扛了波毒，这个时候必须进圈了，现在还剩30秒，必须进到离圈100米，顺路摸了把喷子，难道这把还能吃鸡？我们刚才面前是有人比我们先进圈的，在跑毒的时候被抽残了，别急着打药，咱先把信号值打满，等我们跑进100米信号值时间充裕的情况下再选择打药。拉到高点就看到刚才那个跑毒仔，就给他冲掉之后，就看到左边的淘汰播报，大表哥一直在山上抽靶。这就是我为什么说站点的好处。等我们摸进圈，现在场上就剩下最后4个人了，左边防区有一个，头顶还有个大表哥，我们给左右封颗烟，直接化身烟中恶鬼。听到我们进点月亮房进人了，这个人绝对是大表哥，他现在一定在打状态，现在我们过去他完全反应不过来的。摸个止疼，我们赶紧进圈，打药的时候发现淘汰播报摔死一个和毒死一个，现在场上就剩下最后一个人。看到厕所起烟了，我已经预判到最后一个人就在后面，一颗精准高射炮直接塞到他嘴里，也是成功为这位老板圆梦。我这套万金油打法到这里也结束了，如果你觉得不错可以点赞关注分享给你的好 homie， 有其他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爱你们 kiss kiss 嘛嘛。